男主人公邱浩卓24岁，天津，是一位经纪人，学历大专，年收入10万。女主人公夏美珂24岁，来自北京，是一位模特，学历大专，年收入10万。有请这两位。难是吗？这边是爱情，对，那边是友情，很难，不知道怎么办了。对，是怎么她就变成了你的女朋友的？我跟美萱就是在她前男友的一个生日 party 上认识的。然后因为我们都有很多共同的朋友圈子嘛。然后其实我第一次见她就是挺喜欢她的。然后到最后我们就变成了那种无话不说的朋友。其实我心里我也能明白，我也知道雷诺是我最好的哥们儿，我也不能那样去做。但是感情真的是控制不住。感情来了控制不了。对对对，当时我们就是都很努力的控制、压抑自己的那种情绪、那种感觉，都不想捅破这层纸。我跟浩哲约好了有一天我们俩要去吃饭。平时我男朋友大概7点多会回来吧，那天很早，大概下午3点多就回来了。他一直在给我打电话，然后各种短信。我前男友很正常的拿起我手机，看到了他给我发的短信，就这样发现了我跟他的关系。然后就很暴躁问我，但是那时候我没有承认，我不想去伤害他，所以我就没有承认。后来什么时候你们算是把关系都捋清楚了？雷诺他之前给我打过一通电话，我可以能听出他非常生气，但是他没有向我爆发。其实当时我的心情也是很纠结、很矛盾，就是一边是友情，一边是爱情，我不知道我该怎么如何去选择。既然现在我跟美萱2个人的关系已经公开了，大家都知道，所以我就想尽力的挽回我这段友情吧。你们俩在一起了，那你们俩快乐吗？不快乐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俩之间出现了很大的问题。什么问题？雷诺跟浩哲他们俩是同事，雷诺经常会刁难他，然后这样他每天回家就会找各种理由跟我发脾气。其实不是向他发脾气，因为你是我女朋友，你应该能理解我，我也很纠结，我压力我也很大。雷诺跟你到底是个什么关系？能告诉我？我跟他是一个很好的朋友。因为他是做平面模特，我是做经纪的。比如说我跟客户谈好，然后安排他明年就去录影或者去拍片子啊什么的，等于时间地点都定好了。等转天他完全放人家鸽子，弄得客户直接给我的一顿劈头盖脸的骂。那你们俩的问题是不能提这个人是吗？还是说因为这样他每天回家都冲你发脾气？对，最近他开始喜欢喝酒，经常喝完酒以后就会说，如果不是因为你，我跟我最好的兄弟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我不是说向你发泄，但是多少也会是因为你，别管是多少，哪怕1点也是。你跟雷诺当初的关系是个什么样的关系？有问题吗？虽然表面上没有太多问题，但是我跟雷诺其实之间已经没有太多的感情在了。即使他不出现，你也会跟雷诺分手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女人嘛，要的是一种安全感，要的是一种踏实感。因为雷诺给不了我，他经常在我最需要关心的时候，他不在我身边陪着我。然后会经常出去玩，会搭别的女孩，让我很没有安全感。跟他在一起之后，这些安全感有了吗？刚开始的时候还好。那现在的问题呢？现在我觉得就是因为他有这个心结嘛，就对我越来越不好了。你们俩是不是觉得只要雷诺原谅了你们，大概就一切顺风顺水了？是这个意思吗？我觉得是。我觉得这些只是外在原因吧。关键还要靠他，还要看他怎么样。他只是每天在说，但是做的越来越少了，而且越来越不理解我了。一对年轻人，一方认为是好朋友，不可以谅解他们的恋情，导致了他们情感的困惑；一方却认为也许那只是一个借口。我们要听听专家老师的意见，一起真心丘比特问卷。夏老师看到了什么？我觉得这个其实没有那么复杂耶。他们是把问题给复杂化。你有没有跟他道过歉？也有，我很想找一个机会跟他好好的聊一聊，好好的谈一谈。他是否不愿意接受？他没有表态。如果你真的觉得对不起他，你应该是让他舒服，还是让你自己舒服？当然是让他舒服。OK， 那他如果觉得呢，我就是不理你们，就是讨厌你们，我舒服得很，那你允许他这样子舒服下去吗？还是你说不行，
我一定要你原谅我们，我一定要你宽宏大量。现在这个问题就是我心中的一个结。对，这是你心中的一个结，没有错。对。然而要靠你自己去打开。当然，他如果愿意打开也很好，那这不是他的责任。你现在是这样的，你的确做错了，你希望他前男友直接原谅你们，皆大欢喜。那这样子对他公平吗？所以我觉得你们还不如给他一点时间，允许他有这样的情绪。既然你们犯错了，1年后、2年后，或许他会放下呢。第二件事情，我觉得你对他内疚是你跟他之间的事情，这跟你们2个之间感情又没有关系的。我相信你当时也知道他知道以后的状态吧？预想到。哦，那你敢为爱情那样？那为什么现在爱情得到了就可以忽视爱情吗？那就去爱他好了，别什么都想要哈。我觉得既然已经追求到爱情了，也伤害了自己最好的朋友 ，OK， 回到家，把你的难受又转嫁给你爱的这位女孩子，她会更加的纠结，更加的难受。我觉得你应该把你和你那个朋友的事儿应该先放在一边，或者你跟他去单独的处理你和你哥们儿之间的事儿，然后你再好好的来爱这位女孩子，这才对。你现在弄的是一锅粥，这样下去，这个女孩子必将会在很短的时间离开你，因为你不能给她幸福，你甚至还这样的折磨她，这是不对的。相爱容易相守难，伤害容易弥补难，友情爱情选择难，兄弟恋人两相难。这些所有的难都是自作自受。其实这些事情本来很简单，就比如说好像有人借了我的钱，人家主动要给我打借条，这不用吧，兄弟情谊打什么借条啊，是吧？就多大一回事啊？结果人家不还了，你心里难受的要死。本来是可以公平竞争的，你跟你的兄弟说，我喜欢上了你的女朋友，但凡是男未娶女未嫁，完全可以公平竞争，把这话挑明了说，你们非要这样暗暗的来。本来是公平竞争，结果就变成了爱的背叛。本来是想以不伤害对方来隐瞒，结果是更伤害对方。你说这是不是都是你们自己做出来的？可以这样说，你们2人都是爱自己的人，你们俩都得到爱情了，还要逼迫别人来给予祝福。他们的祝福那么重要吗？那是因为可以掩盖你们灰色的心理。其实你自己心里清楚，如果你真的把你的哥们当朋友的话，你应该实话跟他讲说，怎么办？我好像喜欢上你的女朋友。我坦诚一下，其实我的第一个女朋友，她的男朋友，我们3个以前都是好朋友，我们经常出去玩。结果就发现呢，我好像突然喜欢上女朋友，但我的做法是不是拼命还发短信，我就开始不跟他们联络。他们开始就觉得很奇怪，说，本来治好，突然你怎么那么冷漠，都不跟我们联络？然后他们就跑来问我说怎么回事？我很坦诚，我说我不能再跟你们继续下去，我喜欢你的女朋友。后来我一直远离他，到最后他们也因为我吵，后来他们真的分手。然后分手之后，后来那女的变成我的女朋友，但是那个男的也原谅我，我们后来还是出去，还是好朋友。我觉得这跟我一开始这个动作有很大的关系。那你觉得这2个男人你更爱谁呢？我对雷诺已经没有感情了，但是对他我现在了吗？你作为一个女人，你今天站在这儿，你想明白你想说的是什么了？第2个，请你给我想清楚了，你超过18岁了，从我们当初结识到现在，我扶你一步一步走过来，你现在仗着你自己经纪人的态度，你现在跟我说这个，你曾经忘了你曾经最难的时候谁帮你了吗？第3，你有道德底线吗？你家人是怎么教你的？没人告诉你说，朋友的妻子在动的时候，首先想想我算不算你哥们儿？在你没工作的时候，我帮你的时候，我做模特的时候，到现在跟你一起在工作，在努力，为的是什么？我凭什么这样帮你？既然拿我当哥们儿，你感情何在？我第1句话要告诉大家就是，首先我雷诺就是一平凡的人，我没必要拿我自己的爱情去牺牲。第2个，我也告诉你，你觉得我是在生气，换做谁也不可能心安理得。还有我们的亲友团，亲友团，你现在也听好了。我因为什么离开你？你以为我在刁难他？你看过我刁难他什么了吗？2个人同时在做公司，难道我就不能说今天突然有事情，他不能去做吗？难道你不问他为什么要跟你分吗？别吵，你先摸摸自己良心，说一说为什么？来，对不起2位年轻人，我先问一个这个最重要的问题。小雷的事情过了半年了，但是今天给我的感觉，好像还是非常的气愤。咱们不说那些气话，不说冲动的话，其实你说一句实话，就是
你旁边这个女孩子，你还爱她吗？说实话，就是2个字，失落。那接下来问题很简单了哈，2个人还在一起做公司，还要在一起做吗？我觉得，当你一步一步走过来的时候，你也知道我们经历过什么东西。现在你也成长了，手里资源也不少了。你可以说公司我继续来做，我雷诺退也没问题，都无所谓的事儿。不要这样，平静下来。事情第一过去了，第二可能出了之后要面对。其实今天把你请来，只是让他们俩看到，说他们的朋友在这个事件当中是怎么受伤的，让他们去做一些处理。因为我相信你们都没有特别认真的谈过这些事情。好了，现在看到雷诺的态度了。我们要谢谢雷诺可以来，因为其实我如果是在你这个角色，可能我都没有勇气走到这儿来，我只会默默的在后面去生气，仅此而已。所以还是要感谢雷诺的到来，让我们知道了在这个事件当中他的态度和他的心理。来，谢谢他啊，谢谢。好了，我们看到他的状态了。那其实下一个问题就是要问你自己的了。今天你们俩的状态真的是因为有了雷诺吗？真的是因为前一段那种情感的纠葛吗？他现在觉得雷诺有点公私不分，然后因为我影响到他的事业了。我不是说因为你会影响到我，我只是。那你每天回来抱怨，不就是这个原因吗？不是说抱怨，你明白吗？我觉得你应该能理解我。难道我不够理解你吗？都已经半年了。如果你理解我，你还能这样吗？半年我每天都在倾听，对不对？如果你能理解我，你能这样吗？你既然都说这是一种痛苦，我的压力还不够大吗？我知道你有压力，但是既然你都说这是一种痛苦，我又是你爱的女人，你为什么要把这种痛苦复制一遍强加在我身上呢？你们俩在最开始要好的时候，你们没有想到你们要承受的舆论压力吗？和朋友之间友情的压力吗？会想到，但是我们没有会想到会这么糟糕。其实既然走到今天这一步，我们更希望看到的是你们能够非常幸福的一直走下去，来证明你们俩之间的这种当初以友情为代价的这种爱情是正确的。但是从某一个角度上来看，我认为男嘉宾应该更加理解女嘉宾。你说你的压力大，你的压力大可能是来源于事业、友情、爱情的3重压力，但是他的压力才是真正无止境的。他自己违背了自己的原则，跑到你这头来了。他来了就是对你的一种理解，已经是对你的一种支持了。他和你共同的去面对雷诺，这也已经是一种默默的支持了。你还让他能够给你什么呢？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你千不该万不该去再给予他压力。而且有的时候雷诺自己也要想想清楚，自己既然那么优秀，为什么做人如此失败？朋友不是朋友，恋人不是恋人，也有自己的问题。故事如果有一个美好的结局的话，其实我认为里面最华丽的转身的应该是你。你可以非常宽容的、非常谦逊的去对待友谊，也许友谊还会回来。你可以以非常包容非常伟爱的心去看待自己抢来的女友，那个时候你将会是一个最幸福的丈夫。你完完全全可以有一个很好的表现来结束今天的这段尴尬的事情，而你没有做好。泄愤、争吵，想简单的把问题处理，要的太多都不可能实现。这个生活里要到一些东西，必然会失去一些东西。自己想想什么是最珍贵的，然后把心里话说给对方听。来，我们一起进入黄金6秒。美萱，其实我见你第一面就是已经对你很有感觉，就是挺喜欢你的，但是我没有想到最后咱俩会因为这个会争吵。其实我也知道，我不是想冲你发脾气，也不是想冲你发泄，就是我只是就是说想让你能和我分担一些吧。我真的很想一直跟你一起走下去。雷诺那边我再约个时间，我再跟他再好好的聊一聊，再谈一谈。浩哲，其实说实话，我心里真挺爱你的。可能因为当初我的天真，我以为2个人爱就爱了，爱就一定要在一起，但没想到会给我们身边的人造成这么多的伤害，尤其是给你带来这么大的压力。我现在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我只是希望身边的所有朋友都好，都能幸福下去，更加不希望再给你添加太多的压力。好，那我们亮灯吧。2位请回，谢谢你们。来，回到你们来的地方去。来。
来，请关门。爱情有的时候还真不简单啊，是希望他们订婚呢，还是希望他们分手？来，请选择。现场52.78%的观众朋友还是选择3个人分担痛苦，他们总觉得这样好不能祝福。他们自己的选择是什么呢？来，一起数5个数，5、4、3、2、1，请开门。